我是小电吹风佩巴，这是我的弟弟乔巴。我们没有法迪和玛尼。小电吹风佩巴，吹牛皮。嘿，亚历山大，你在做什么呢？你好啊，佩巴，我正在给我自己打气呢。这好像很有趣，可是你为什么要给自己打气呢？我想飞到天上去，去呀去放羊，给我心爱的羊儿吃上几朵棉花糖。我想站在海面上，捞一个大月亮，挂在屋顶亮呀嘛亮堂堂。我想任性，我就任性，我想倔强，我也能倔强，可你们谁能把我怎么样？我想不彷徨就不彷徨，我想不迷茫就不迷茫，还有什么比这让人？原来你想上天啊，我想我可以帮到你，因为我很擅长这个。那太好了，你快帮帮我吧。好的，看我的。